此刻是午夜十一点钟，花夏独自在街头徘徊着，他在等出租车。风有些刺骨，花夏裹紧了自己身上的衣服，但是似乎作用并不大，他依旧有些瑟瑟发抖。公路上空无一人，两边的人行道也是冷冷清清的，路灯孤零零地工作着，照亮他下面很有限的范围。这种情况花夏已经习以为常了，每次离开单位的时候都已经是深夜了。他站在一盏路灯的下方，感受着路灯发出微弱的热量，这会让他感觉到些许的温暖。花夏伸出手放在嘴边哈着气，他的双手冻得通红，在手掌上也有很厚的老茧，似乎是干了很多年的粗活。这个时候一道远光灯打了过来，上面还有一个绿莹莹的光线，显示着出租，是一个午夜经过的出租车。哎，师傅，师傅！花夏跑到公路上朝出租车吆喝着，司机似乎是注意到了花夏，远光灯变成了近光，并且降低了车速。出租车在花夏的身边停了下来，透过窗户花夏发现驾驶座副驾驶座的位置已经坐了一个男人，这个男人头发乱糟糟的，脖子上戴着一个金链子，一条胳膊上还有纹身，看起来不像是什么好人。姑娘，你到哪儿啊？司机侧过头看着花夏。司机戴着一副咖啡色的墨镜，脸上还戴着口罩，花夏看不清楚他的脸，而且他的声音本来就有些沙哑，透过口罩传过来更显得有些模糊。司机旁边的男人看着花夏，眼神有些轻佻。美女，来上车吧，咱们交个朋友啊。这男子突然笑了起来，看着花夏说。花夏有些犹豫，毕竟这男的看起来不太像好人呢。不过这么晚了，或许很难再等到出租车了。花夏沉默了一会儿，还是报出了自己的目的地。啊，上来吧，正好顺路嘛。司机沙哑而又略显苍老的声音从口罩后面就传了出来。什么顺路不顺路的？不顺路的话，晚上去哥哥家住啊！嘿嘿嘿。司机旁边的男子放肆地笑着。花夏低着头，并没有搭理他，而是拉开出租车的后门上了车。这刚上车，花夏就觉得似乎是进了冰窖一般，被寒气包裹全身。这这么冷的天儿，这车里居然还放着冷气。花夏有些不知所措了，不过他也没有询问。近日我市发生一起无差别连环杀人案件，凶手身份尚未证实，案发时间大约在深夜，还望各位市民尽量减少深夜外出，注意安全。花夏上了车，发现车里的广播正在放着新闻。听到这里，花夏下意识的看了一眼司机旁边的男子，犹豫了一下，终究没有开口。汽车在公路上缓缓地行驶着，路上有些冷清，只能听到风吹树枝发动的声音。美女，你住哪儿啊？啊，有对象没有啊？要不要考虑一下我呀？男子转过头看着花夏，嬉皮笑脸地说着。花夏很厌恶的看了他一眼，依旧没做声。嘿，小姑娘，你瞅我干什么呀？大爷，我能看上你是你福分，懂不懂啊你？这男子似乎被激怒了，大声的咋呼着。先生，请你安静点，不要妨碍我开车。司机用戴着墨镜的眼睛深深的看了男子一眼，然后继续开着车。我跟你说，臭老头啊，你他娘少管闲事，你好好开你车。男子恶狠狠的看了司机一眼，不停的叫骂着。
司机没再吭声，默默地转过头看着前方继续开车。男子似乎被司机给激怒了，表情有些气急败坏的，小娘们儿，你别敬酒不吃吃罚酒啊啊！怎么着啊，说句话呀，老子可不是吃素的。说着男子不知从哪里抽出一把短刀，这刀刃发出寒光，华夏顿时觉得整个车里的温度都降到了冰点。出租车突然减速停在了路边，男子和花夏都因为惯性向前一冲，花夏的头撞在了前面座位的靠背上，一阵剧烈的疼痛。滚下去，司机用他沙哑的声音对男子说着。什么？你个臭老头，说什么呢？啊，你信不信老子砍死你啊？男子拿着短刀不停地挥舞着。滚下去，司机又重复了一遍，打断了男子的叫嚣。男子看着司机的眼睛，不知道为什么就突然如同泄了气的皮球一般，眼神由嚣张逐渐变得恐惧，然后迅速地打开车门，连滚带爬的就跑了。司机听到他的话，放慢了车速，转过头看了一眼花夏。此刻的花夏哪里还有刚才弱女子的神态，她满脸都是疯狂的神色，手上不知什么时候多了一把锐利的匕首。花夏歇斯底里的笑着，一刀就捅向了司机的胸口。司机没有躲避，也没有反抗，就任由匕首刺入胸膛。花夏的狂笑渐渐消失了，匕首挂在司机的胸口，没有预想的惨叫，也没有血肉横飞，司机依旧是冷冷的注视着花夏。怎么，你还想再杀我一次吗？司机开口了，依旧沙哑的声音。此刻司机的双手早已离开了方向盘，然而出租车依旧平稳的在公路上行驶着，司机说话的声音犹如重锤一般锤在了花夏的胸口。司机伸出两只手摘下了口罩，这个脸花夏再熟悉不过了。就在一个礼拜前，花夏亲手杀死了这个男人。他在临死前曾经向花夏苦苦的哀求，然而花夏并不会同情他，并且还活生生的弯曲了他的双眼。花夏就喜欢看被杀死人的临死前的求饶以及惨叫，这会让他觉得兴奋。花夏终于明白那男子为什么会逃跑了，因为他看到了司机一双空荡荡的眼眶呀。哼，你也会害怕呀。司机看着花夏，言语间充满了嘲弄，然后他伸出手把匕首拔出来丢在一旁，这匕首干干净净的，没有一丝的鲜血。花夏愣在原地，在他的瞳孔里渐渐映出了司机的倒影。司机的面孔变得逐渐干瘪枯瘦，似乎脱水了一般，就像是死了很久的尸体。第二天，有早起开车的人在路边发现了花夏，他坐在一辆损坏的出租车后座上，已经死去多时了，而出租车就停靠在路边，车上并没有司机的踪影。不过据知情人士透露，那辆出租车是前段时间被无差别连续杀人案凶手杀死的受害者的车，就在昨天白天他还停在车辆报废中心呢。